是陈姑娘吗？是。想不到又见面了，你跟王姑娘在一起吗？。郑公子要坐这儿来。好。 路上累了吧？我给你倒口水喝。谢谢啊。来，郑公子，喝水。你们这是要去河间府吗？不是啊。那跟我一起去吧，热闹得很。为什么？河间府在开杀龟大会。杀龟大会？对，不是真的乌龟，是一个大坏人。 他的名字中有个龟字，哪有人的名字中间有龟字啊？你骗人！不是乌龟的龟，是桂花的桂。你猜猜看是谁？吴三桂嘛，不就是？这是卖什么关系？这是卖好猜的？没跟你说话。你们抓到吴三桂啦？还没有，我们正在商量怎么去杀了他，要一起去吗？真好笑。 还杀人家呢！这位小弟弟是？你才小弟弟呢！我是大哥哥。别理他，我不认识他。师傅，那我们要不要去啊？小宝，你说呢？好，那我们就去河间府瞧瞧。 见过各位英雄。师傅，你看见郑公子啦？他是不是特别英俊，特别潇洒？你问什么？恶心！你能不能闭上你的嘴？可以啊，你只要别再用那么恶心的字眼，我就闭嘴。师傅，你看他！你们俩话太多。众位朋友，今日我们在此相聚，是为了一件大事。 我大好河山，为清兵所占，罪魁祸首，乃十恶不赦。我们有请当世大夫、万众敬仰的顾炎武先生，为大家指教。好，好，好。在下见过各路英雄。顾先生好。父王派我来主持大会，你怎么让这顾先生先上去了？顾先生是当世大人物，咱们总得对他表示尊重。 今日啊，18省英雄都在，我建议每省推举一个盟主，就成为今后的盟会骨干。胆大包天，罪该万死，应该把你们一个一个拉出来砍了。顾先生，主意高明。咱们呢，就分成18个省，每省。 推举一位盟主，然后再推举出一名总军师。我们天地会人数众多，在每一个省中都有分堂，请问我们该如何归属啊？天地会广东分堂的众位英雄属广东，直隶分堂的属直隶。咱们只是结盟，共赴大事，并不是要拆散了原来的门派帮会。总军师。 也只是负责居中联络，并不会盖过哪一派的掌门。这总军师的位置，总得好好斟酌呀。对呀，这事关重大，这人选可不好定啊。总军师一职，首先得有个干净的出身，本身没有任何品行上的毛病，怎么能够服众啊？长官，我们青城帮的掌门，我推举蛟龙岛白岛主。 当做没看见。我推举，天地会，陈总舵主。陈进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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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陈
陈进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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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谁在捣乱？不要捣乱！师傅，他咋进来了？要不然我去劝劝。我们走吧。也行。太过分了，他们怎么能用鞋子扔钟公子呢？这是他们今天晚上唯一做的正确的事情。你闭嘴。